边这都是属于宝特瓶的哦。不要想你失去什么，请看看你拥有什么。汗水滴落风雨中开出花朵，小小关怀人海里会自感动。结婚呀？阿修是不是因为你才要跟我离婚？两个某因为我离婚，我靠，这年头嘞！是你吼、喔，一定是你啦！别讲我，无啦，三毛师兄，无啦，你误会啦，无这个代志啦。来，是你哦、喔！啊，我是你哦、喔！不，是你哦、喔！无啦，不是啦，无啦，嘛不是我啦，你有这个代志啦。你别安尼啦！是嘞啦，啊，阮爸。想起较早的代志，唔才会安尼。哦。爸，咱来转啊。你误会啊啦，迄是足久足久以前的代志啊。相公，我日记顶头明明有写离婚的代志啊。爸，你听我讲，迄是因为你破病啊，所以较早甲即摆的代志，你才会分袂清楚。我跟你讲啊，我是无可能跟阿秀离婚的啦，啊，听清楚啦。金辉，我袂跟你离婚。金辉，我袂跟你离婚，我一世人拢对你，好不？好，我袂等你啦，我袂等你。咱来等，吼、哦，是的啦，还是呢？阿秀啊，咱来等。好。是的啦，甲恁讲了。没啦。哦。哇！正辉师兄的病安尼三不五时就压起来。不过，阮拢唔知要怎应付啊咧。对啊，对啊。哦，我即摆情绪足复杂的。明明我知影咱家是朋友，明明嘛知影伊咧破病，啊，但是也只愈来吼，吼，真正受不了伊啊。就是。这么酸啊，安尼你都受不了啊？啊，你有想看卖无？阿秀甲伊后生甲查某囝，啊，互这么费酸啊，安尼乱，你敢知影伊爱受偌济压力？唉。啥物拢袂记一个人，嘛无够外好看。几点啊？时间过啊，拢乱去啊！啊，我有吃药啊无？
二婆啊，二婆啊，我笑小辉那爹家，我笑。正辉，多谢你这世人这么打拼，照顾咱全家伙啊。也毋过，我拢无好法甲你相处，无去看到你对我的耐心，真实嘞。就算讲你啥物都拢袂记住啊，也毋过只要我拿去我嘞，我甲亚林、阿泰，拢会一直陪伫你的身躯边，所以你千万莫惊吓。因为你不是你家己一个人，你还有阮。妈，爸有要紧无？我唔知呀，阿爷恁老几工啊吼，可能忝啊。妈，啊是讲，爸那向讲恁要离婚啦。伊可能是想到二十几年前我要甲伊离婚的代志啦。迄段时间，是我甲伊关系上较紧张的时阵，因为我无法度忍受伊对我的控制，我就是要甲伊离婚。当当时，真侪同事拢来甲我安慰。爱拢共误会啦。后来哦，是我看到恁两个，所以我才把全部的委屈拢给吞落去。妈，爸即摆比以前哦，搁较情绪化安尼。伊总无像恁两三工闹一个啊，亲像今日啊，伊安尼走出去，你甲姊啊，根本就无法度阻止。我是想讲吼，是不是要找一个失智老人照顾机构来照顾爸？安尼，你买单好好养病，妈咪看你辛苦啊。免啦，恁爸爸吼，伊即马我爱做环保的呢。啊，人慈院的医生毛讲，做环保会当减缓失智的情况，无定着哦，伊的病情会改善啦。啊，不过妈，环保站。敢做嘛不是照顾机构啊，咱总袂用就家己麻烦撒对别人遐。搁再讲啦，爸的状况那是愈来愈害，到无法度控制，迄是要安怎？咱总是要未雨绸缪。啊，搁有啦，恁两个即摆拢是病人呢，还敢有法度？不管我搁安怎无用哦，我拢会家己照顾啦。妈。我当然嘛知影，你会当甲爸照顾好势。啊，不过你化疗迄段时间是要安怎？你家己身体嘛少无爽快呢。卡叔讲多好，我甲阿泰搁有家己代志要无闲。你一个人是要安怎照顾爸？对啊，你家己嘛是病人呢，啊加休困啦，莫到时阵哦为了照顾爸，家己身体不歹去。哎呦，你爸爸迄古代个性，你也毋是毋知影。伊对别人吼，拢无遐多信任，哎，即卖咧破病，情形搁较严重。伊迄种感觉吼，我会当了解。以前我嘛捌安尼，感觉全世界吼，拢是歹人。所以即卖恁爸爸吼，伊清醒时阵虽然讲是足短，也毋过我嘛要互伊知影，伊毋是伊家己一个人，伊还佫有我。姐啊，我看无安尼好啊啦，妈若毋甘爸送疗养院，咱阁想办法啊。静惠，你莫偷偷啊食。啊，你若记着要安怎？
你哪知遐尔慢呐？今仔环保站活动，咱都爱赶紧去啦，好。爸，咱昨已经去环保站讲了啊，不然今仔日伫厝诶，莫出去啊，好不？昨？咱昨有去环保站哦。有啊，你袂记得啊？啊，我不管啦，我干那知影哦，我真久无出去啊啦。 无管咱顶人一个哦，我身体哦拢要生瘤啊，所以哦，这活动哦一定爱去的啦。爸，环保站是有啥物趣味的活动啊？我甲你讲啊，就是迄个，就是迄个，迄个真有意义的活动啦。我甲你讲啊，你嘛唔知啦。所以哦，今仔日哦，一定袂用想我去啦。哦，我是知啊。爸哦，即马一讲到环保站，就讲笑呢，情绪嘛真稳定啊。 是啊，医生讲做环保会当减缓病情，我希望伊会当一直做落去。嗯，我食饱，我食饱。啊，会用去啊，会用去啊。我看伊物件。拢有。哎，阿姨啊，行啦，行啦，行啦，咱今仔去啦，今今去啦，行啦。好啦好啦，阿太、阿玲，阿无恁豆豆仔食。 陪恁爸爸吼来环保站，好啊，好啊，真诶啦，时间哦，真诶啦，爸，较慢诶啦，知啦，知啦，爸，爸，行啦，哦，行较慢诶，快点，好，耶啦，阿妈，说你哦，姐啊，爸即马敢若亲像真介意环保站呢？是啊，伊自透早吼第一直甲妈讲要去环保站，而且还袂记得倒呢。 等下就看到爸卡在上班遐无用。嗯，是讲哦，爸的病哦，真正真歹转折，有当时好，有当时歹，我真正足唔甘呐，遮尔辛苦。但是因为唔甘，唔知爱赶紧想办法解决，啊，若无吼，妈继续安尼，若是真正伤忝，导致病情恶化，时间看是要怎才好。 哎，这单单。阿娇，哈哈，咱太难听了。哈哈哈哈哈。啊？哦，这个，这个，哦，这个电脑有精灵好，啊，真帮我扛着。哈哈哈。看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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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看，我看见乌的目镜，不怕无？ 哦，宝贝啊，赞哦，这个目镜，甲你个面型，搁你个头毛咧背起哦，真哈呢。啊，那有哈？你挂这个目镜吼，搁配你面会，看起来敢若老阿妈。什么老阿妈？你是养狂？哎，你唔相信？你看看看，镜内底看，搁较像老阿妈。啊，目睭大汤，你看这尿胶，姐姐嘛。 少年阿姆，阿姆你好。宝贝啊，你人足好个呢，你当家己开家己哦。终于有人懂得我的幽默，嘿，无像阮个查某囝，将我当优点当作缺点，一个三顿念，我免阁念一顿点心，唔捌会。伊在讲我个歹话哦。哦，我是关心你呢，安尼常常讲唔对话，得是对人，我爱替你想话。 笑脸，嗯，咱来去边头，搁看卖一下，哦，咱搁参加一下，阿母参与啊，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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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阿
我了了，嘛已经两三天了，两个钱也袂爽快啦。妈，我甲早差不多的时间转去。是啦，我伫遮先替我爸妈将暗顿做好。
我有甲家家讲过，我无法度出来去呢。好啦好啦，妈，你莫生气啦。啊，我之前都甲家家沟通过啊，伊嘛知影，阿公阿妈即马当咧破病。妈，无安尼好不？你先听我甲家家讲，讲爸爸陪去。好啦，妈，你莫生气，你莫生气啦。我即马先传传，我回去就是啊，我随回去啦吼。好，妈再见。金辉啊，你啥话好啊？行，咱来去环保站。稍等下啦，爸妈，是的啦，我先回去啊。我头拄仔大家搁敲电话来嘛。安尼哦，好啦，无你赶紧回去。阿先煞替我甲亲母回家洗嘞。嗯，是讲妈，你毋是前几工才拄做完化疗尔？你是妈身体当然无爽快，无你甲爸今仔日得要去环保站啦，好不？为虾米我去环保站，怪得着你的温准啊？爸，我头拄仔有讲过，因为妈身体无爽快啊。亚玲啊，无要紧啊，我做化疗了已经几啊天啊。无也无爽快啊啦！你看，所以哦，阿秀陪我，阮两个去就好啊。爸，你即摆听我的好无？你莫去环保站啦！亚玲啊，唔好生气。静辉，啊无咱今仔日吼，就踮咧厝内做环保，厝里嘛会用做呀。咱家遐纸哦，家分分咧，吼。为什么你每一个人都爱管我啦？我要去环保站，我要去环保站啦！阿秀啊，我要去环保站啦！好啦好啦，亚玲，安尼哦，我陪恁爸爸来环保站。假啦！妈，恁的身体敢会堪治？不要紧啦，我会来。假啦假啦假啦，来紧来去啦！好，假啦假啦，假啦，紧啦紧啦，来个细里个呢。哎，姐啊，什么代志？阿太，我有代志，要先回去啊。啊，爸妈嘞？伊两个走去环保站啊，我怎讲吼，伊拢讲袂听，叫伊莫去，硬要走出去啦。阿妈的化疗针毋是拄注煞？爸真正是吼。这边哪有法度？爸无了解妈的病情啊，搁再讲，伊最近吼真正就改去环保站。阿祖讲，拢讲袂听。惠弟吼，我讲要回去啊，你稍等下，去环保站接爸妈回来，知不？你好，我提早下班，袂用的啦。我已经无陪大家哦，留咧开会啊。哦，你即马要叫我提早下班，到时阵哦，我有头家骂啦。安尼哦，阿太，干恁落去吼，真正毋是办法啦。总有一天，咱两个嘛会倒。既然妈无愿意把爸送去照护机构，无安尼啦，咱找看护倒来厝里照顾伊，你感觉安怎？姐啊，你这个办法哦嘛袂歹啦，请一个看护来照顾爸，妈嘛唔免遐尼辛苦，就安尼决定。好，我来处理。哦，这边还太假了。嘿，你看我多像我这厉害，你看，哎。哦，这咬哦，哎，是切断哦。不是我咬，是我这个小弯刀咬。你看，真紧哦，切下去，我把手手啊捏起来，顺一下，回去，瓶盖还是无去。你把这切条条要哪切啊？哦，你无读册呢，这形容词啦，把手捏下顺一下，代表真紧啦。嘿，我会宝贝借你哦，不爱。无，我用我这支大指甲刀，怎样啊？你用千托膏唔配哦，我无咧讲过，不借。好啦，借啦。不借。好啦，借啦。不要借。借啦。
好，我有吃亏啦，借你哦，别人无。小叔叔，你看麦啊嘞，正伟甲福伯啊吼，两个吼足有话讲的啊，安尼就小小块代志尔，两个就算到足欢喜的，你看。是啊，今麦来环保站，已经是变成伊的工课啊。也就恁大家安尼甲因陪伴，有讲有笑。 伊心肝那是足欢喜，所以即马逐工哦，伊拢准时来遮报道咧。哦，阿秀师姐，我感觉你最近的心情嘛变啊足好个呢，面嘛较有笑容哦。真的哦，我有笑哦。是真实啦，妈，唔知是你破病，还是时一开始，你变啊足快乐，足欢喜，逐工拢笑眯眯呢。安尼足好个啊。 感觉我真正有改变啊！以前我拢唔知我家己个代志伫倒位，逐工由头改变，土大块。不阵啊，我看环保站的人，大家都安尼笑眯眯啦。即马我知影，因为环保站吼，足有温暖的，所以大家拢笑眯眯。<笑>对啊，身体若是健康，又唔过心无健康，我相信日子嘛一定无好过。 人都讲怪，身体就算讲是破病，心灵是充实的，我相信嘛是应该逐工拢足欢喜的，变卖当较紧好啊。对，讲了真对。妈，啊，不过你今麦阁破病伫个呢，你今仔日哦，真正无应该出门啦。袂啦，我做较少就好啊。你看恁爸爸，伊当时会当看到伊遮尔啊欢喜。 所以，不管我身体阁安怎忝，我拢会陪伊来做环保。啊！阿秀啊，你有加多吼？想让伊开来嘛？我家己有自己，这个我紧嘞。叫你坐来。多谢。这个吼，真够嘞。阿太，师姐。 你有感觉恁妈妈最近心情有加足好个无？其实吼，这甲恁爸爸有足大个关系，因为因即摆两个翁仔某已经知影讲变哪样啊相处个方式。啊，毋过你甲恁姐姐也都爱上班，也都爱搁顾家庭，啊，恁妈妈搁爱含恁爸爸来这个环保站，我是烦恼讲恁妈妈身体毋知会堪一个。 郑辉甲阿秀虽然面临病痛的人生考验，却是伫环保站找到新的生命价值甲意义。只是当兵阿秀要怎样甲郑辉继续快乐的环保人生呢？阿泰甲亚玲是毋是还多找到方法来照顾爸母的病痛，减轻着家己负担呢？下一回请继续收看《欢喜相逢》。 感谢，希望后一代有雨有山，有鱼啊，有鸟食。